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今日我哋會講解一下 Javier Sánchez Carrocan 嘅5290電動吸塵機嘅馬達問題，特別係點樣檢查同維修佢。首先，確保你嘅吸塵機已經完全關閉，並且拔掉插頭，以確保安全。接住，將吸塵機翻轉，找出馬達所在的位置。通常，馬達會喺機身底部，可能需要用螺絲刀拆開螺絲。拆開後，檢查馬達接線是否鬆動或損壞。如果看到有任何燒焦或者變色嘅痕跡，呢個可能就係問題所在。你可以用萬用表檢查馬達嘅電壓，確保佢能正常運作。如果發現問題，建議尋求專業幫助。我哋提供免費診斷服務，可以幫你檢查吸塵機嘅狀況，確保你唔會錯過任何潛在問題。如果你需要更換馬達，記得選擇合適嘅型號，避免選錯。當你重新組裝吸塵機之前，確保所有螺絲都已經緊固好，並檢查所有電線連接是否安全。然後，你可以將吸塵機放回原位，插上電源，測試一下馬達運行是否正常。如果馬達運行正常，恭喜你。但如果仲有問題，隨時可以聯絡我哋。我哋提供上門取件同送件服務，讓你無需擔心。最後，無論你選擇自行維修或者尋求專業幫助，記得維修前報價服務都可以幫你預算開支，避免不必要嘅費用。如果你對這段教學有任何問題，或者想了解更多維修技巧，隨時可以留言，我哋會盡快回覆你。希望呢啲資訊對你有幫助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